一会儿人家来了，你高兴一点。兰兰，来，坐坐坐坐。徐叔叔，哎呀，我们已经好久没像现在这样在一起吃个饭了。突然把你从片场叫回来，没有影响你的工作吧？没关系的，徐叔叔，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好，那就好。星辰啊，你倒是说句话呀。 你来了。嗯。你看，星辰这孩子啊，你也知道，打小就是个榆木脑袋，在国外留学这么多年，外国人的罗曼蒂克他是一点也没有学会。你演了那么多的电影，你在电影里塑造了那种罗曼蒂克的感觉，我觉得特别的美。 许叔叔，您说笑了。哎，我逢人便说啊，这就是我未来的儿媳妇。哎，我觉得你以后啊，可以多教教星城，啊，那你们年轻人在一块儿就要多交流嘛，啊，这样一来二去的，不就有感觉了吗？倒酒。 这么没规矩啊！我和局长有话要说，滚出去！都是你干的好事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骗我跟红兰去酒店，在我们的酒里下了迷药，让我们……让我们……你们什么？我来替你说吧，让你们做了夫妻之间本就应该做的事情。你卑鄙！我是成人之美，哪来的卑鄙？不过倒是你。
这一次犯了每个男人都会犯的错，而且是一个美丽的错。许瑞安，这笔账我和你没完！直呼你父亲的名讳，没大没小，以下犯上，我现在就可以撤了你探长的职，我让你变得一无所有，一贫如洗。你拿什么去追求天鹰？值吗？ 在你变得足够强大之前，我来替你做主，是最好的关怀。父亲的爱，你早晚会明白的。